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修一台坚果的Go10，是由广州的一位朋友发过来的啊，在当地维修过啊，并没有查出问题所在，发到老贾这里让帮忙检查。下面我们拆机，拆掉后面的2颗螺丝，上盖呢都是卡扣，我们用一个吸盘啊，再用一个撬棒，我们轻轻把它撬起，这样呢就可以很方便的取下来了，也可以从后面撬，都可以。这里面呢有一颗排线，要小心一些。现在呢，我们看一下它的故障现象。通电后呢，能进系统，有操作的声音，但是呢，机器是不亮的。先拆除主板，我们先目测一下，主板看着还可以啊，没有动过的痕迹。二修的机器呢，我们首先要检查一下 DMD 芯片，看看 DMD 芯片是否完好。很明显可以看到，这个芯片呢是坏的，已经烧出了很多数线。芯片呢，我们先暂时给它装回，我们再来测一下 LED 灯。4个灯测试都是正常的。下面我们安装上主板，我们测量一下几个关键点的阻值。阻值测量我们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下面我们通电开机，我们再来测量一下几个关键点的电压，看它是否都正常。经过测量，发现这个 DMD 芯片的几个工作电压呢是没有的。下面我们把这个光机从这个外壳里把它拿出来，我们来检查一下它的驱动板。这一坨呢就是光机部分，后面这个呢是驱动板。我们来欣赏一下它。拆掉驱动板的散热片，断开 LED， 我们取下驱动板，我们进行测量。当测量这个灯控芯片的供电端呢，发现有短路现象，我们检查一下，发现有几处的短路。我们先拆下这个主供电的毛刺管，我们再测量一下，看看还是否有短路现象。经过测量呢，还是有短路的现象。因为它的短路点呢太多，很多元件呢测量都是有短路的现象，这呢不太好判断，所以说呢我们还是用我们的熏香大法来判断一下，看看到底是哪里短路。通上电源，我们可以发现这个电容有了变化，就是这一颗，我们把它取下来测量一下，确认这个电容击穿损坏。好的零部件呢，我们把它已经换好了。下面我们简单装机，我们进行测试。接通电源，这是红外接收器。我们按下遥控器的开机键，风扇已经起转，机器呢已经开机点亮。这个数线呢是因为 DMD 损坏所导致。机器简单安装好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功能。测试功能呢都是正常的并没有什么异常，唯一的异常呢就是这个 DMD 损坏导致的数线。经过跟这位小伙伴沟通呢打算换一颗带有一个亮点的芯片，这样的话费用会大大降低，也不太影响观看体验。下面简单把机器装起来静等芯片。最后感谢小伙伴们的观看、评论、点赞、加关注，谢谢，再见。